很难的东西、很复杂的东西，我把它变成很简单的东西。各个的一些原因，就会导致到你们的 trading 的方法都会不一样。市场它的情绪啊，它的变动啊，你并不会讲哦，它一变我就找到理由。技术分析呢，我都是用高维的这个视角来俯视技术面分析。大家会每一次都是在环绕给我要用什么 indicator 比较适合。当然我不讲 indicator 完全没有用，只是今天我们用 indicator 的话它会你相信吗？我们讲在这个 hall 里面，每个人的交易方法跟你们的喜好跟你们的癖好都不一样吗？我们讲交易的东西，其实我要大家不要去抱着那种复杂的一个想法去想，或者我讲在新闻层面也好，情绪管理也好，对那个也好 OK。 那么其实基本上如果说你们本身去把它简单化去分析，其实很多东西都很简单。我当作给学费就好，他们会这样子讲。我听到这句话啊，我的心情很复杂。如果你亏钱，你能从你亏钱当中你领悟到东西，这当然你在给学费嘛。但是问问你们自己，大部分你们亏的时候，你们真的懂你们学到懂什么没？这个呢就没有关系到年龄了，就是说我们呢、只要肯去学的话都可以做到。I feel that it's more sophisticated and more detailed as it actually gives more in-depth knowledge and skill base on professional training. 你有没有分析？可不可以回去？可能你没有分析，大部分时候你是靠感觉的。Ken Chen 老师会教我们怎样做形态管理，帮助更多 traders 在交易上遇到不顺的东西，就是会改正我们自己的心态、自己的想法。像 Clean Traffic 会导致什么？过后它下来的时候也是顺的，因为没有 Traffic 吗？没有 Traffic 它就顺哦。事实的真相就是这样子，你要去尊重事实的真相。等价格先 form 成才会有 indicator， 每一次你分析它稍微慢一点，慢不代表它不准，它只是慢罢了。这样如果我们要用高维的视角来去俯视技术面的话，这样我们直接回到我们的 price action。那么今天如果是说美金起的话，这样其他不用看，其他的就会跟着跌。如果是说美金的权重降低，其他都会起。引爆彩蛋抑郁症，扭转乾坤，给过去一个告别的仪式，开始新的里程碑，扭转引爆你手上的彩蛋。我觉得老师教得非常好，非常的全面，包括技术面啊等等，基本面都是有讲解到的，所以我觉得非常深入，非常好。还是要踏出那一步去学习，然后不管能不能，还是要去 try 先。我是蛮推荐啊，就是 for 一些 beginner 啊，他们就是没有人教他们的情况下来到这里的话，他们可以就是更快的上手，然后可以减低很多很多的风险。